看资金流，很多的专家都教过大家很多遍，美元绝对是大家一个简单方便的观察指标。好，杜老师，上次你来的时候给了我们一个关键点位，美元指数104.64点是一个关键价位。好，如果冲破可能要小心。那这礼拜速度有过，只是没有站稳，那这要怎么算？好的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就是说美元站上去之后，美元是转强，台币相对它就要开始贬了。对。那我们来观察说，这个点到底产生什么事情？我们在录影的礼拜四的时候，台湾，各位记得是不是我们这次长假休完的第一天，3月1号，瞬间就开低，指数也开低，台币立刻贬值，对，就影响股市立刻开低，重贬。到了礼拜四的时候，台股莫名其妙一开盘，啪跌掉100点，因为当时的台币由30.48。瞬间棒，又贬到了30.69，立刻看到政府资金出来压它，股市又出来把那个跌100点跌又把它拉回来，就说已经美元到那个关往上去，台币开始要贬值的时候，是不是资金开始晃荡了？这时候注意到外资会开始弱哦，然后莫名其妙礼拜三的时候，华兴突然间跌停板了，为什么？资金在移动，因为跟汇率资金有关的开始就变了，然后我们再看下去，是真的在转变，还是只是摆荡而已？哦，这个摆荡里面，就说已经有人把钱已经在做移动喽，就是你没有再出现到贬到这边的时候，是不是股市就要涨得很顺？好，我们继续来看下去，因为它会改变后面的选股策略出来了。对，那这个图形里面就看这个第一个是在美元指数是不是关卡是104点多少？64，已经来到多少了？105.35，是不是已经越来越强喽？那这个往上强的时候是往下打，如果它转弱，是不是它支撑区也画在那个地方的？它往上走，相对下个图形里面是不是台币又怎样？台币也往上跑就要贬值。对，美元往上叫做强势，台币叫做贬值，所以台币这边已来到多少？30.439，这个地方是关卡位置。所以你觉得，纵然它没有站上你说的那个点位，但是风已经不一样了。台币已经，那时候我估说它会往上走，较为贬值，后面会影响资金的摆动。现在是不是你看出来是3月1号一开盘是棒，台币大贬，这就是讯号。那接着是不是接着后面礼拜四开始震荡的，出现有些股票突然间股票丢出来的，那现在我们来看。它现在又在往上里面，今天只要台币没有升回30.439，停在那位置状况之下，那资金流开始注意到，可能外资开始卖台股。哦，好，台币的新观察价位30.439，你只要没有再升回这个关卡，没有回到这个的话，没有回到这个以下，外资的力道都是弱了。外资可能就开始卖了，甚至是卖的。好，所以策略要怎么调整？这边就看出来，那如果这一个美元跟台币，你就想相当然而，台积电就弱了。台积电感觉已经弱一段时间了。对，是不是因为台币在贬值？对，所以是不是外资开始就布进来炒汇，就没买台积电？这个逻辑大家要记清楚哦，这很重要，资金的影响。好，再往下走。那下来就我们来看下个图形里面，现在要股票在这种状况之下，要找有题材，找题材。这个上次来的时候是不是在讲这个创意？上次我在这边的时候是不是在925块？高价电子股往上拉开比价空间，它越高，别的股票就开始往上推。那这个时候是在2月8号，下个图形。2个礼拜过去，1180块，是不是推更高？推更高状况之下之后，这时候产生我上有谈说，大户或者寿险单位买股票，他买得快，直接买高价就可以。我们买不起，寿险在回补买得起。下个图卡里面，这是一样，到了这边的时候变成是1180块，请注意到。这个里面的时候，
它的高获益，这都是拉最高纯获利的。这3年，109年 EPS 6块3，110年 EPS 10.9毛，111年去年27块6，是不是高成长？资金开始集中这方面去做，拉开比价空间。那在每一季呢，看它这个每一季是不是4块、5块、8块、10块往上走，所以这个就拉出来的一个9000金一路往上去，这个才是常见的股票。所以有题材的高价高成长股票。那第二个里面，南部已经缺水嘞，对，那个核子好，台湾不缺电呐，先这样讲。台湾反正领先指标可以修正，台湾不缺电，耳朵闭起来，核子是不是有个厂又要闭机了？会不会缺电？因此，题材来了，电费涨价，缺电概念股，中兴电就一直涨，要有题材，这一直涨的。下个图形里面打仗哦，各位看到没有？是不是什么现在什么国动法、高中生要被登记？这个是不是打仗概念股是不是开始涨？要有题材，这些股票有题材，是不是现行都往上在涨？那再来一个，最近 BDI 大陆 GDP 被修正成长，开始要进货，所以 BDI 大涨，所以是不是相对下个图形里面散装轮注意到大涨，散装轮要有题材，还会再继续涨吗？还会继续涨，还会。所以下个图形里面，下个图形是台积电是唯一的做头，在下个图形里面跟各位讲，现在唯一的期货主力是台积电。2月24号是它一大跌，它贡献跌了58点。第二天我们3月开盘那一天开低就拉盘，涨贡献92点，指数是不是涨92点？所以几乎现在如果做期货，你专心看台积电影响在这边，因此操作策略轻薄短小，有价有量是我们策略。好，所以分几块啦。如果要做股票的话，要找高成长的。有题材的，好，然后轻薄短小都是最好的，就延续上个阶段讲 OTC 市场，现在也是市场上面在聚焦。做期货就看台积电，看台积电的意思是说，针对台积电占指数，你看那同学再看一眼，浪费一下时间。那天大跌是台积电贡献指数，贡献了58点，再来开盘拉的时候，指数涨94点，它涨92点，它全部有人在操作期货，用它做控盘工具，所以不是看指数，要看的话，实际上看台积电的上下来去作为要做期货的依据。好，这个操作的美感都提供给大家了。那安全的方向呢，我们也要替一些相对比较稳健保守的投资朋友。好，3月份的一个新的月份，有哪些安全的投资组合？休息一下，继续回来。